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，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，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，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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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冰淇淋车。小兔爸爸，我要吃冰淇淋。哎呀，这儿没有冰淇淋店，怎么办呢？哎，说不定啊，前面会有的，我们快走。要是有一辆冰淇淋车就好了，它天天在大街上开来开去，我想什么时候吃冰淇淋，马上就能买到，这多好啊！哎，大头儿子，我有主意了。什么主意？你听我说啊。好了，这太棒了！快来买冰淇淋！快买冰淇淋！卖冰淇淋的，太好了！冰淇淋车来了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我要一个。给我来一个冰淇淋的，好，给你，还得排队，给我一个，但别着急，大家别着急，一个一个来。我要草莓的，啊，我要一个巧克力的，好的，草莓的，我来个，啊，给你，谢谢光临，谢谢谢谢，谢谢光临。瞧，冰淇淋车上的两个人多好玩，小人是大头，大人是小头。再见。再见。太热了，这可哭了啊！怎么办呢？这么热的天，要有冰淇淋就好了。小兔爸爸，前面有情况！啊，冰淇淋车！需要帮忙吗？需要帮忙吗？吃个冰淇淋吧，味道好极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！给，再见，再见，谢谢。小兔爸爸，有情况，赶快停车，快！嗨，可口的冰淇淋，听见了吗？有冰淇淋卖，太好了！快来买冰淇淋，有冰淇淋卖，冰淇淋可好吃了！快来买冰淇淋！给我一个！哎呀，给我也来几个！哎呀，这真太棒了！我农民也能吃到冰淇淋了，真是太好了！真好吃，小兔爸爸他们吃的真开心。是呀，好了，我们去海滨看看。好嘞。老公，你热不热？真有些受不了了。爸爸，我要吃冰激凌。这是在海边，哪有什么冰激凌啊？啊，不嘛不嘛，我就是要吃冰激凌嘛。啊，不嘛。看呐，那是什么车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？嗨，是冰淇淋，冰淇淋车到了！冰淇淋，快去快去！嗨，冰淇淋车到了，要吃的快来买啊！样样都有。